持續要來關心的是韓國跟加拿大這個加關稅哦，當武器。那日美同盟當人質，今天會來特別看到的是川普哦，針對這一些跟中國大陸靠攏的盟友，開始施加了非常多的壓力。最新消息，我們先來看到高市早苗在26號這一天，有事沒事又突然間再次的拋出了台灣有事論，而且他這一次呢，巨細靡遺的講說，來假設一下美軍如果遇襲的一個戰爭場景，放話說，如果在此刻美軍遇襲，日本還袖手旁觀的話，他很擔心接下來美日同盟會立刻的崩潰。大家也在看說，為什麼你在這個時候要說出這樣子的話？是真的你想要做到所謂的美日共同防衛嗎？還是你只是被美國被迫表忠誠？還有另外一個說法，難道是因為接下來在2月8號很快的日本就要經過這個眾議院的改選，剩下不到2週的時間，是不是高市早苗有一些政治上面的計劃呢？但是我們先來看到，不管怎麼樣，現在日本正在遭受被經濟反噬的一個結果。我們來看到對於經濟上面有多大的一個衝擊。首先看到中國大陸赴日航班大規模的退票，去年觀光其實表現得非常好，每一年消費還高達了9兆日元，但是現在少了對他們來說最重要的中國大陸的旅客，对於日本來說，今年觀光的衝擊恐怕會非常的大了。接下來中國大陸還會祭出它的這個限遊令，所以預估還會再明顯的壓低日本的觀光，而日本自己國內的通膨更是非常的嚴重，不管是他們的這種傳統食品漲幅大漲超過10%之外，米價更是創下50年新高哦，一度是飆到了37%。大增了37%，有90%的民眾，日本民众都預估說，這物價還會持續的上漲，壓力真的是非常的大。所以節目一開始，我們要來特別來看看到底高市在想什麼？為什麼他這個時候還要再提台灣有事？是為了要提高自己的政治聲量，還是真的是為了國家安全？那日本的經濟會不會陷入泥淖當中？上志哥怎麼看？首先，我們來看到底這一次又說台灣有事，高市早苗怎麼說的哈？他的這個說法，他是說，他強調，若台灣發生危機，而且如果這個時候美軍跟日本聯合撤僑遭到攻擊的話，日本置身事外，那麼日美同盟將會瓦解。你看，若什麼什麼台灣有事，而且台灣有事的時候呢，美日在撤僑的時候被攻擊。你只要有任何一點這種政治或有點邏輯學，你就知道，我們都講 if 什麼，有個假設你是可以來做推論，但你2個假設窄化了這個最後一個極端情境之後，你再掐出來說這個東西，而且前面講台灣有事的裡面的這個很撤僑被攻擊，而且你最後的結論是日美同盟就會崩潰了。所以呢，這次的台灣有事，它不是真正重點在台灣有事，真正重點是在日美同盟崩潰。可是日美同盟會崩潰嗎？為什麼會崩潰？那就是因為他們在撤僑時候被攻擊。好，所以這個部分就可以知道，這一次高市早苗因為又談台灣有事，所以受到大家的注視。但說充其量，我們看到他這個東西是有點頭腦不清楚。跟你講說，不得不說，他要不是刻意講，就亂講一通。為什麼他亂講了？因為他有壓力了。要知道，這一次解散眾議院之後呢，高市早苗已經說，如果自民黨沒有辦法過半，他就要辭職。可是事實上，他在宣布解散眾議院之後呢，在日本所有主要媒体的民調都發現，支持他解散國會的非常非常低，而且都是遠遠的高過那些支持他非常低，遠遠都是低於那些反對眾議院被解散的。而且就像剛剛講，在所有民調說，那現在日本民眾在意什麼呢？剛剛前面講，在意物價，在意通膨，在意景氣，在意產業，甚至在意匯率。對於在意他這個台灣有事跟這個軍事方面的這個問題的部分，不到20%，是所有議題當中的最後一名。所以高市早苗怎麼辦呢？他現在众議院解散，就是為了要強化這種包括軍事跟憲法，包括等等的這些東西的所謂一種意識形態上他所追尋的目標。然而，民眾在意的是現實，因此這次選舉，你覺得高市早苗真的他個人的高聲望？而且這一次他一宣布的時候，他就立刻跌10%，對。而且現在每一天下去，到最後投票之前，會不會一直跌下去是有可能的。所以他壓力之下，就像我們在台灣說芒果乾一樣，他也拿出這個極端性的部分東西。所有國際地緣政治被拿來運用的，基本上都是為了國內自己的選舉。這個不是對於國際間公開發言，只是透過這些敏感性的發言，要來收攏他自己國內當中的選票而已。
好，所以我們看到高市早苗為了他的政治聲望，現在開始做了這種言論，希望能夠救他的選票。同時呢，也是看到日本的經濟前景未明哦。那另外一方面，其實也很擔心自己的經濟狀況的，還包括了其他2個國家。那同時也是美國的盟友，最近被美國施壓的就是南韓跟加拿大。最近因為跟中國大陸靠攏，所以呢，川普決定要對這2個國家。再祭出關稅重拳，到底合不合理？等一下我們來看。首先，針對南韓做了什麼樣子的重拳？川普針對南韓的汽車、藥品跟木材關稅從15%正式的決定，突然間哦，沒有理由又拉到25%。理由是因為你們的南韓國會到現在還沒有批准去年7月的美韓貿易協議。但是呢，打臉川普的事情是，南韓對美投資大部分都是 MOU 形式，是不用送到國會做審查的。美方自己也知道，但是川普還是做了這樣的決定，提高了關稅。再來是針對加拿大，同樣祭出了100%的關稅，理由是你加拿大跟中國大陸太靠近了，你們一起簽訂達成的貿易協議，成為中國商品的轉運港。但外媒指出，其實這個對於這個加中的協議的規模還是非常有限的，不是這麼的大。那川普還是決定要課這樣子的一個稅。另外一方面，我們看到的是李在明跟卡尼在今年1月份訪中也同樣簽署了 MOU 哦，所以都讓川普感覺非常的眼紅。而我們看到是加拿大的總理卡尼最新也在達沃斯論壇呼籲中等強國團結對抗大國經濟，這邊指的就是美國的威脅等等，都讓川普感到倍感威脅。所以接下來要請教大使又怎麼看？南韓跟台灣其實有點狀況像。都是簽這個 MOU， 其實不用送到國會的。那這一回，川普以國會為理由，對南韓又多增了15%到25%的這個高關稅，到底合不合理？這個我覺得合不合理，就是存乎川普一心啊，川普一心了，對。現在是欲加啊關稅，何患無辭？對，他現在就是說，韓國的國會沒有採取行動，他說他們沒有立法。因為他說這是他們的特權，這是你既然你有你的特權，那我的特權就是幫你加稅，所以他已經確立了哈，要將韓國本來是一個 flat， 就是說一律的關稅都是15%嘛，對不對？所有的東西賣到美國都是15%，現在呢，他把3樣東西拿出來，變成25%，汽車、木材還有藥品，韓國這3項東西輸美變成不是15%，變成25%。那這個當然是對韓國施壓啦，因為稅的東西很好調，稅的話你就比如說美國啊賣到韓國的稅，東西的稅所有都變成0嘛，川普不是都這樣子嗎？就你不能跟我課稅啊。那這個部分的話，那一般來講的話，各國的慣例就是說，你的稅則一定是要關稅，一定是要誰？一定是要國會同意的。稅則的這個地方不難吶。可是問題就是說，韓國還答應了3500億的這個投資，那這裡面我想就變成就是說，可能川普認為這個資金的到位啊，配合的程度啊是不夠的，所以呢，他這個把這個情況推給韓國的國會，那麼其實也就等於推到李在明身上，因為韓國現在國會是李在明他們是主導嘛，對，所以就變成就是說，他現在把這個罪推到國會。那我覺得是川普對韓國大概在認真履行他跟這個美國的這個貿易的這種各種的安排哈的延宕所造成的，所以呢，我想這也是一個殺雞儆猴的辦法，因為同樣跟美國做成協議的還有日本啊，那麼還有台灣啊，還有加拿大啦，這些也就是川普說這些東西你們不能等。你要拖的話，你給我一個沒有實現的一個時效的話，那我就是要在這個中間，我就要加碼來制裁你。好，那另一方面也請教乾哥怎麼看？就是針對於加拿大跟南韓課稅，跟他們最近向中國靠攏有沒有關係？對啊，你看，現在我跟你講，現在為什麼你知道？就每年都要檢視美加墨協議。美加墨協議是美國、加拿大跟墨西哥這3個國家是非常重要的一個經濟貿易協定。那他現在因為要就在重新檢視美加墨協議的時候，那川普一定要先放話啊！你跟中國靠攏是不是？2024年的時候，你還跟着我對於中國進口電動車課徵100%的關稅，結果最近呢2個講好了，你知道？中國進口電動車變成只剩下6%啊！
對，天差地遠，然後搞什麼？你要跟習近平眉來眼去，是不是？那我也不當面拆穿你啊，我也不要再叫你加拿大加入我51省，我光課關稅，我就可以把你給整死。我跟你講，所以現在其實卡尼啊，加拿大總理，老實講一句，他發了一篇很長的文章，他的文章就是說，我們現在看穿的川普到底是一個什麼樣的人。這篇文章被我們的前行政院長陳沖譽為最近寫的最好的，就是說經濟文章。他說，卡尼完全點出川普的霸權心態。他只要你不聽他的話，他用各種方式。但是卡尼已經講出來說，我們作為一個中等的強國，也不算太強。我是一個中等國家，加拿大是一個中等國家。他不但要尋求自立自強之外，他還要很多跟他一樣規模的國家的共識。也就是說，你應該要發展很多周邊關係、多邊關係，而不是一直因為加拿大在經濟跟軍事上，以及北約組織，它一向都是美國的附庸，這是事實嘛。所以川普完全把你這個國家給看穿，所以這次他準備再祭出25%以上的關稅，他就是代表說，我看你也不能反抗，看你敢不敢再跟中國眉來眼去。那對於南韓也是一樣的道理啊。可是我覺得南韓人比較不鳥。他比較不鳥川普，你知道？飛彈我都不怕了，北韓打飛彈我都不怕，我還怕你關稅嗎？所以在這種情況底下，其實川普現在也在布他的局，用他的招啊。那高市呢？高市也是啊。為什麼再講台灣有事？你不要再講了，你一直講台灣有事，你真的，我跟你講，你可能2月8號你真的會選輸，你選輸就像你自己講的，捲鋪蓋就回去了，這也沒什麼奇怪，因為日本換首相跟換那個什麼換早餐店一樣那麼的容易，對不對？我是真的覺得不要再談台灣有事了。那他現在這一段時間，他也當然希望跟美國靠攏。為什麼？因為他們那個關稅協議好不容易談下來了，如果這次再出現問題的話，先不要得罪美國，我覺得這是高市早苗他現在的政策的立場，所以無可厚非。好，謝謝幹哥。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